你可能从小听过园丁鸟回答求偶亭，但最离谱的是，它们更爱偷人类的东西来求爱。在澳大利亚昆士兰，城市雄性大园丁鸟平均每个凉亭堆90件藏品，乡下仅20件。有只城市鸟囤积超300件，堪称鸟界囤积癖。它们偏爱绿色玻璃、红色电线、手铐、药品等人工物人类垃圾，成了告白神器。因其视觉系统偏好高饱和色，而这些物品色彩鲜亮又不易腐烂。一只城市鸟甚至飞进车库偷走钉子和螺丝，但代价早已显现。部分端蓝园丁鸟因误吞或卡住瓶盖环窒息死亡，更多个体因长期接触塑料微粒、重金属与药物残留，出现免疫力下降、繁殖力衰退等不可逆损伤。这不是浪漫的误用，而是自然材料稀缺、求偶压力不减下，被迫选择危险捷径的悲剧性适配。所以，真正的问题不是下一个被相中的是什么，而是我们扔掉的正以我们看不见的方式反向重塑着另一整个物种的演化轨迹。你扔掉的那片亮蓝色塑料，可能正在决定一只雄鸟能否活到明年春天。